上全新改版的《我是大医生》新节目新气象，来，我们看看全新的演播室，你觉得感觉怎么样？我觉得有一点像那个《阿凡达》里面那个魔幻森林。哦，很多设计感的东西在里面，对不对？色彩非常的棒。是，我觉得是设计感跟医学的完美结合。比如说，我觉得这一条，对吧？就很像肠道，对不对？你看这个，这个很像膀胱，对不对？对。形状，李医生你觉得呢？我觉得月月这个育龄妇女哈，想的都是这个，是吧？生理系统是吧？那你说，是什么？我们这个舞台上其实呢有很多细节都体现的跟我们医学相关。大家看，我们所站的这舞台实际上是一个大大的心脏。大家看那边立着的，我们说它是右心房，然后我们这边站的部位呢是我们的右心室，然后这面的舞台，大家看这个圆形的舞台代表的是我们的左心室，而上面的这个轮廓代表的是我们左心房，也就是说四个腔室，还有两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大家看这个两个红色的柱子，两个蓝色的柱子，分别代表的是流经我们心脏的两条非常重要的动脉和两条非常重要的静脉。环顾四周，大家看缓缓流动的是我们的血液。这么一说还真是有点意思。不是，李医生这样一讲真是无法反驳呀。没错，可以看得出来哈，今天我们这个改版的第一期节目肯定是要跟心脏有关系，要不然我们这个现场也不会设计的这么别致。那么全新改版的《我是大医生》内容也是非常的特殊，很特别，而且呢非常震撼。首先我们来看一个真实的案例。算了，我血压160/90，家属呢？家属呢？家属在哪？在这儿。我们大夫会带着你去，然后去做检查去，好吧？这个病人呢是8:00发病的，那么现在呢是1个小时。首先呢，我们要做一个 CT 的检查，看看有没有出血。这是宣武医院急诊接到的一位因突发脑梗被送走的患者，情况非常不乐观，但他也只是急诊大厅里因心脑血管发生意外的患者中的一个。5月24号下午到25号凌晨，短短10个小时，医院陆续接到了8位患者，诊断为脑卒中、心肌梗死。这些突发的致命疾病让整个急诊室变得紧张忙碌。血压不好了，他这坐不起来，马上给他看一下能不能溶栓，赶紧给他量个血压。156/90呢？还有家属呢？脑梗、心梗发病时猝不及防，甚至有些患病者很有可能在睡梦中就进入了深度昏迷，随时面临生命危险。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这些患者会突然发病呢？他们的身体里面到底隐藏着什么致命隐患？我们马上回到《我是大医生》的演播室现场寻找答案。我们看到在急诊室最怕的就是这样的情况，无论是心梗还是脑梗，给大家感觉是猝不及防的，而且是来势汹汹的。没错，另外呢，月月你注意的没注意到，这几个心梗和脑梗的病人有一个非常共同的特点。什么？他们都是高血压患者。而且现在呢，这个高血压的人群是非常的广泛，很多人都是高血压患者。但是我们要告诉大家，不是说您得了高血压就一定会心梗和脑梗。今天我们要告诉大家，如果说您是高血压患者，同时在经历两个可怕的陷阱，那么可能就离死亡之门非常近了。所以那两个陷阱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来看王医生。哎，我在这儿呢。王医生，你是深陷在陷阱之门了吗？对呀、王医生这带来了一个鬼脸一样的大气球。对，这大气球难道不是只有在演唱会才看得到吗？还有一个，这是一个陷阱。这是一个陷阱，还有一个，来，我们观众看看这是什么陷阱呢？往后扔。跟陷阱玩得很开心是吗？好了，哎呀，真的好大好大。哎呀，
刚才我们玩了一会儿这个大球哈，不要忘了这个大球的真实身份是比喻两个可怕的陷阱。这两个陷阱如果说让一个高血压的患者给遇到了，那么他有可能就会发生心梗或者是脑梗。所以李医生，看来今天是您的主场了。那这个陷阱在哪儿呢？不用找别处，这个陷阱呢就在我们身上。也就是说这两个陷阱都在我们自己身上吗？没错。那赶紧我们来看看第一个陷阱是什么。现在我们来看一看这个第一个陷阱到底是什么。今天我们揭晓的方式很特别，我们不是看一看，我们是率先摸一摸。我们请一位观众，好，感受一下，就你吧，好不好？因为他离得最近，对，你过来，我给你戴一个眼罩，就是你要通过这个触摸的方式告诉我你摸到什么。你就站这别动啊，站上之后不要乱走，场上很危险。拿着麦克风跟大家说，你还能看到什么？什么都看不到，好害怕，好害怕，没错，就人就会在很黑的时候很害怕。但我告诉你，等一下你还要去摸一摸今天我们讲到的可能会心梗和脑梗触发的那个陷阱。李医生，那这样你可不可以就先替我们感受一下这第一个陷阱？好，那就这样，我们现场的观众啊，配合我们一件事情，看到就是看到了，但是不要说出来您看到了什么，好不好？但是可以尖叫，可以发出害怕的声音，这都没有问题，好吗？来，李医生，来给李医生勇敢的举动鼓鼓掌。好耶！ Yeah. 手感怎么样？手感非常好，滑滑的，滑滑的。那个呢？这个呢？这个柱状的。难道不是一个吗？是很多个，亲爱的，大概有几百个。手感非常好。啊！这会儿应该配上一点阿拉伯的音乐啊，对，完了调到这个。我好害怕哟。我很怕这种东西，你知道吗？陈月，你可以把观众。不是，他头在动，他头在动，李医生。李医生抓不住了。刚才他逃脱了哈，那就这样，那我逃过一劫，我们把这个女孩带到李医生身边去。好，好，来。你把手交给李医生，李医生带你去摸。来，好的，好，来。这是水哈，这不是别的东西。来，李医生，我觉得危险的时候，你可以把你的手伸上去。好，好。什么感觉？把手指头伸开，来，把手指分伸开，来。往下走。我快把他给拉脱臼了，来，你跟着我往下走哈。哎，来，你说一下手感怎么样？不敢动。你不敢动？滑滑的。滑滑，你觉得你摸到了什么？不是蛇吧？不是蛇吧？来，眼罩摘下来，你看一下。你刚才摸到的就是那个胖子，中间睡觉的那个胖子。大家掌声感谢一下这位勇敢的姑娘，谢谢你。你来告诉我哈，你认不认得刚才你摸到的是什么鱼？不认识。不认识。那它有什么特点？它跟别的鱼有什么区别？它没有鱼鳞。没有鱼鳞，答得非常非常正确。他也把这个第一个陷阱给揭示出来。来，送给你由幸福九号提供的焕青谷粒牛奶一份，鼓励鼓励。来，谢谢。所以我们要讲到的就是无鳞鱼，对吗，李医生？对。其实刚才李医生拿的那个长条形的那个东西也是无鳞的。那个应该是鳗鱼吗？是鳗鱼还是黄鳝？黄鳝。你说对了，是黄鳝。黄鳝是吗？没错，是黄鳝。哦。实际上我们这鱼缸里边呢有三种无鳞鱼。最大的这个呢是鲶鱼。刚才我抓起来这个比较长的就是黄鳝，还有比较短的这就是泥鳅。无论是鲶鱼还是黄鳝，它们都属于无鳞鱼。但是我们的主题是，如果是高血压患者遇到这个陷阱，就会变成凶险的高血压患者，这又是怎么回事呢？为了揭晓这个答案呢，还是让我带大家一起到人体里面去看一看。血管出了问题，是我们很多致命疾病的根源，高血压更是心梗、脑梗的导火索。
但是你可能不知道，我们每天在摄入的饮食里面，就可能隐藏着可以使你的血压变得更加危险的陷阱，从而使心梗、脑梗的几率大大的增加。今天我们发现的这个陷阱，可能完全出乎您的意料。没错，它就是我们每个人都非常喜欢吃的鱼。那么鱼里面到底含有什么物质呢？我们一起去看一下。鱼里面呢，含有我们身体所需要的多种营养成分，包括 EPA、DHA、维生素 D、维生素 B12， 还有铜、铁、磷、维生素 B6、钾、镁。但是你可能不知道，鱼的身体里面还有一种非常特殊的物质，那么这个物质就是导致我们高血压变得更加危险的陷阱。正是这种特殊的物质，使得鱼进入到我们的身体以后呢，会对我们的整个的血管造成损伤，从而大大的加重高血压的风险。为了找到鱼身体里面这种特殊的物质，我现在呢就抓一条小鱼。好，我把它带到演播室现场，为大家揭秘。李医生结束了人体之旅，回到现场了。大家注意看，李医生手上拿了一个容器。今天我们要的第一个答案就在这个容器当中。对于高血压的患者来说，要选择正确的鱼，否则的话，这个陷阱当中的一些特殊的物质就会让高血压变得非常的凶险。鱼是好东西，鱼里面会有什么可怕的物质呢？接下来呢，我们要请出医生梦之队的新成员，也是我们的老朋友。我们要欢迎首都医科大学宣武医院营养科主任李英老师，掌声欢迎。欢迎李老师。李老师好。欢迎李主任，李主任也是今天这个来到我们新演播室的第一位大医生。那我们想要一个答案，这么漂亮的鱼，我们以前都说鱼这么好那么好，今天又说鱼当中可能有一些东西，高血压的人如果吃到体内的话，可能会升高他的高血压的危险程度。哎，李医生说的呀非常对。就是我们面前这三种鱼，它含有一种特殊的物质，老觉得是吃鱼好，但是高血压的人如果经常吃这三种鱼，他比不吃这些鱼的这些高血压患者，他的心脑疾病的风险要高。而且对于我们健康人来说，经常吃大量的吃的话，它对我们的心脏血管也是不健康的。啊，其实李主任刚才呢，我已经从人体里边把我们这个答案带出来了，你给大家揭晓一下吧。好，哎，像一个礼物一样。哎，实际上今天我们要说的这物质啊，就是上面这个黄乎乎的这些物质。是什么？油脂？看着像油的样子。对啊，就是我们今天要说的胆固醇。没错，我们说第一个可以成为高血压的这个陷阱的东西就是胆固醇。我们都知道，这个胆固醇如果在我们血里面过多的话呢，它就会影响到我们的血管，刚才还是非常通畅的血流，那么就因为这种高胆固醇引起来的动脉粥样硬化，可能会让我们的血管瞬间就变得不通畅。哦，刚刚是全都是红的，但是不通畅之后，就是有的地方是红的，有的地方又不太通畅，变成了蓝色。对。所以我有个问题，胆固醇其实是人体必须的，难道是说高血压患者高血压加胆固醇就危险了吗？我们说的呢，一定是高血压加上高胆固醇血症。哦，这样我就懂了，要不然大家该说了，哎呀，那我高血压我不能再摄入胆固醇了，那就糟了。所以注意听好，这个陷阱是高血压患者再加上高胆固醇血症，就进一步走向了心梗或者脑梗了。哪些鱼它属于自身体内含有比较多胆固醇呢？这是营养学家的强项。
原来导致高血压人群和健康人群突发脑梗、心梗的一个元凶就是胆固醇。然而于这种大家普遍认为的健康食材之中，就隐藏着许多超高胆固醇的健康陷阱。那么究竟哪些鱼是高胆固醇陷阱呢？一般来说，如果我们碰到这个无鳞鱼来说，我们要提高警惕了，尤其对于高血压患者来说，哎，它的胆固醇含量还是很高的。无鳞鱼已经说完了，这高血压的人要慎重吃。那么高血压的人可以吃什么鱼呢？鱼缸又上来，这鱼缸好眼熟哎。那么下面呢，就由我给大家来做一个大便活鱼，一二三。哇，我们看刚才王凯医生这个变魔术变得很厉害呀。嗯，换了一缸鱼，所以来问一下各位大医生，这里面就都是高血压的患者可以吃的鱼喽？那么这些鱼呢，有一些是适合高血压病人吃的，但有一些呢确实是不适合高血压病人吃的。完蛋了，我完全不认得，我看起来都长得差不多。我觉得也长得差不多哎。要不然这样好了，我们让观众来排个序，这么多的有鳞鱼，大家觉得哪一种比较适合高血压患者，哪一种稍微差一点呢？黄鱼、鲫鱼、鲈鱼、草鱼、鲤鱼，这五种鱼究竟哪一种鱼吃着最健康，尤其是更适合我们高血压人群食用呢？我们来看一看大伙儿是怎么说的吧。您认为黄鱼、鲫鱼、鲈鱼、草鱼、鲤鱼这五种鱼哪一种鱼吃的最健康，哪些鱼最适合高血压人群吃？我觉得鲫鱼和草鱼。应该是黄鱼、鲈鱼和鲫鱼吧。为什么呀？因为它营养价值比较高嘛。黄鱼和鲈鱼吧。为什么呀？因为这两种都是海鱼。一个是鲈鱼和草鱼。我觉得是鲫鱼和黄鱼吧。鲫鱼、草鱼、鲤鱼吧。为什么呀？因为都是淡水里边长的嘛，应该是吃的脏东西少一点吧。在采访了50位街头观众之后，鲫鱼得票数最多，被大家认为是吃着最健康的鱼，比较适合高血压人群食用。黄鱼排在第二位，鲈鱼排名第三，而草鱼和鲤鱼并列排名第四。那街头群众列出的这个排名究竟正不正确？我们来看看专家是怎么说的吧。刚才呢，我们问了一下各位观众哈，大家认为这个对于高血压的人群比较适合的有鳞鱼的排名是这样的：鲫鱼排第一，然后呢，黄鱼排第二，鲈鱼排第三，草鱼和鲤鱼排第四。实际上啊，就是有鳞鱼，我们综合它其他的这些成分的话，它们这个排名啊都不对。那李主任应该是一个什么样正确的排名呢？咱从这个最不应该吃的鱼说起啊，第四名的应该是鲫鱼啊，这个观众选的第一位的鲫鱼要把它放到第四位来。怎么会呢？老听大家说什么鲫鱼可以炖汤啊，可以清蒸啊什么的。对，实际上刚才说了，无鳞鱼含的胆固醇高一些，有鳞鱼含的胆固醇确实是低一些。但是鲫鱼来说，在这些有鳞鱼里头，它的胆固醇含量100克里头含有130毫克的胆固醇，那也不少，又成了这个高血压的陷阱了。所以对于高血压人来说，选择鱼来说，我们给它搁在最后一个。第四名是鲫鱼，那第三名就是鲤鱼和草鱼。鲤鱼和草鱼它从胆固醇上来说含量就已经低好多了，它都大约是80毫克左右，每100克的鲤鱼或者草鱼含有的胆固醇的量是80毫克，基本上跟咱们普通的肉含量就差不多了，所以从这个胆固醇的含量上来说不是很高，而且像其他的成分，比如说钠呀，这些含量都不高。我们给它排到第三位。对于高血压人来说，他选择的鱼更好的第二位就是我们的黄鱼。像这个黄鱼和带鱼，它跟这些鱼的本质的区别就是它们是海鱼。但是海鱼有一个问题，李叔，这海鱼里面的这个含钠量是比较高的。确实是含钠量很高，但是它里边含的好的成分也很好。我们听说过 Omega-3 脂肪酸，对不对？像 EPA 的话，它可以促进胆固醇，促进甘油三酯的代谢，可以使我们的血液的粘稠度降低，可以促进血液循环，脂肪
不容易沉积在血管，也就不容易发生这种动脉硬化。是，这是我们推荐的鱼。实际上我们推荐的像三文鱼呀、金枪鱼呀、这些深海的鱼，含的这个欧米伽三的脂肪酸更多。但是对于我们老年观众朋友们来说，接受程度很低。哎，那我们常吃的这些大鱼呀、黄花鱼就很好了。是的，是的。哎，最后揭晓的就是这个第一名。对，揭晓第一名之前还是要替带鱼说句话。本来刚才我们说批判无鳞鱼高血压的人吃要小心，带鱼就没有鳞啊。带鱼这个表面很光滑。对啊，也是滑滑的。哎，其实带鱼呢，尽管表面摸起来非常光滑，但是你注意到没有，带鱼的表面是有一层银白色的东西。啊，对，确实非常光滑。那么这层银白色的东西就是带鱼它的鱼鳞的一种退化的一种产物。李医生不愧是生物学家。又变生物学家了。是。哎，那我们看第三位到第二位都已经排好顺序了，那么能够最适合我们高血压病人吃的第一位的鱼是哪个呢？我们看它虚位以待，就在我们的舞台上。在这里面吗？哎，月月和王凯，你们俩可以找一下。第一名就是鲈鱼。就在我们的舞台上吃的。哎，咱们就找一条鲈鱼出来。王凯，我觉得是那个大的。确定吗？不不，等一下，等一下，没有牙，等一下，那个他们好，那个应该是吧。好，那我把它捞出来。那就是小鲈鱼。小鲈鱼。真的不认识。大家看一看王凯捞出哪条鱼来啊。真的认为那是鲈鱼吗？你真的认为那是鲈鱼吗？我觉得像。哎呀，是挺像的啊。哎啊，哇哇哇，捞鱼的技术还是很棒的。稳准。稳倒是很稳，准也很准。但是就是不对，捞错了。这不是吗？这个王凯捞出来的应该是一条小鲫鱼瓜子。没错，在这些鱼里头是我们最不推荐给高血压患者吃的。那放回去。但是鲈鱼在哪儿呢？鲈鱼在哪儿呢？在哪儿呢？我就给你来一条大便鲈鱼，大家看在这儿呢。所以李医生让我们捞来捞去，其实鱼缸里根本没有那个鱼。对，他就想体现出我们不认识这一点，这就是一个陷阱，他就是在算计我们。没错。对，这是一种什么样的人格？变态的心理。我不这么认为，我觉得李医生做的太对了，我觉得你这辈子都会记着鲈鱼长什么样子的。真的，鲈鱼的话，实际上它是这两排有两个跟这花纹似的小黑点儿，特别好看。所以最适合高血压人群食用的有鳞鱼的排名第一位就是鲈鱼。好的，这样我们就完成了这个排行榜。如果大家没有记住的话，没有关系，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来关注一下我是大医生微信公众账号，里面就有这些知识，还有更多的视频。这个鱼我们选完了哈，这个鱼呀、还分很多不同的部位，有鱼头啊，什么鱼肚子啊，鱼尾巴呀，是不是一条鱼不同的部位胆固醇的含量也不一样？我还以为你想说是不是头三尾四呢。什么叫头三尾四？对，那酒桌上的规矩嘛。李医生江湖气息出来了，到底在哈佛学了一些什么呀？ 我听的都是喝鱼头酒。对啊，鱼头一对，大富大贵。哎，哈佛有什么？哎，你又是哪儿学来的？哎，你们这些医生当医生之前是做什么的呀？鲈鱼胆固醇含量低，是最适合高血压人群食用的健康食品。可是您知道吗？即使在同一条鱼身上，不同部位的胆固醇含量也相差很多倍。如果吃错了鱼的部位，将会摄入大量胆固醇，也将走进高血压的致命陷阱。那么，究竟在鱼的身上，什么部位最健康，什么部位胆固醇最高呢？让我们先来听听现场观众的意见。我感觉呢，吃鱼头最好。这个鱼头啊，它没啥肉。它胆固醇肯定低，它就利于这个血压。我比较喜欢吃鱼尾，因为我觉得鱼尾上面都是肌肉。来听听李主任怎么说。咱们呢先说这个鱼头。哎，想想这鱼头就是个美味，是吧？哎呀，胶冻状的太好吃了。但是有一样，对于我们内脏来说，动物脑含的胆固醇是最高的，所以我们要为了孩子聪明的话，少吃一点没问题。对于高血压的患者，我们就不建议您去吃鱼头了，因为它胆固醇含量太高了。我们再来说一说鱼肉。哎，再说这鱼肉。
鱼肉的话，这是非常好的，高蛋白、低脂肪，而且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维生素 D、B 族的维生素，好处太多了。对，它的这个微量元素的话，像锌呐、硒呀，一般的肉都不会有。所以鱼肉您放心的吃，尤其是对我们高血压的患者来说，鱼肉可以放心的吃。可能以前啊，我们老是觉得，比如说有一些餐馆会打出一些招牌，说我这是活鱼现杀，现杀现吃，给您最新鲜的鱼肉。但是录今天的节目之前，我才从李主任的口中得出，倒真不是说这个鱼越新鲜，立刻杀了就吃就越好。很多人都是这种习惯啊。对啊，去菜市场买回来以后，当时吃活鱼多好呀。这非常大的一个误区，这鱼刚宰杀完以后，它的这个代谢并没有停止，它还有一个排酸的过程。实际上你刚宰杀完了你就吃的话，你会觉得这鱼肉非常的僵硬，非常的紧实，口感并不很好。比如像这种普通的鱼的话，大小中等的鱼，我们给它宰杀以后，在冷藏室里头冷藏2到3个小时，这时候的鱼肉更鲜嫩、更美味，而且营养成分更容易消化吸收。这就跟那个排酸的猪肉、牛肉道理差不多。等一段时间之后，它才进入到一个最佳的食用状态，是这样吗？没错，还有三个部位我们得特别的注意。还有三个部位，还有哪儿？鱼头、鱼肉。特别注意是说好还是不好？有好的，有不好的。首先呢，我们先看这个。这什么东西啊？鱼刺，我看得清楚。对，这个又做熟了以后，那红红的、黄黄的，肯定大家都抢着吃。实际上，鱼刺的话就相当于我们的鸡蛋黄，就是卵。它里边含的胆固醇非常的高，100克的鱼刺含胆固醇的量400毫克。哇，跟蛋黄非常接近了。对，也是，它的卵磷脂含的非常的多，铁呀含的也很丰富。但是它的胆固醇含量太多了。对于我们高血压患者，您吃鱼刺的话，一定要少而又少。还有一个，我们把这个鱼肚子打开，最明显的是什么？白的这个吗？鱼鳔。可能大家把它都给扔了。实际上啊，它是非常好的美食。真的吗？和我们的鱼翅可以相提并论。你看月月，你又傲了。是不是和我们的燕窝可以相提并论？收拾鱼的时候都扔了呀。这个东西非常好吃的，不含胆固醇，含的脂肪也非常的低，含有大量的胶原蛋白。胶原蛋白它呢，不是说我吃进胶原蛋白就长到我脸上的胶原蛋白了，但是它真的是有美容滋补的作用。这个我们高血压患者，我们也鼓励您去吃，没问题的。这得怎么做呀？做我不会，我会吃红烧鱼鳔是吗？也是鱼杂里边的那一个主要成分。真的没有吃过这种东西。对于我们在家来说的话，你炖这条鱼的时候就把它一起炖就可以了。在外边的话有专门做它的菜，可以去尝试尝试。是，这些应该叫你真的会吃鱼吗？还有一个，我敢说，在座的美食家们还有我们的观众，大部分人都会给它扔掉的。没有别的地儿可说了。它是真的很美味，我带来一好东西。这是我们的美味，看看多么的诱人。魔芋吗？就像布丁似的。这就是什么呀？用我们的鱼鳞做的鱼鳞。鱼鳞，对，大家都给它扔了，认为它呀什么没法吃。实际上鱼鳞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卵磷脂，这个卵磷脂又是帮助我们脂肪胆固醇代谢的，又是可以控制脂肪和胆固醇的，对于我们高血压患者，我们是非常鼓励他吃的。因此呢，我们高血压的病人如果适量的补充这种含有非常丰富卵磷脂的这种物质，就会对我们的血管有帮助，那可以使我们这种有病变的血管重新获得它的这种新生。从蓝的又变成红的了。就是这个鱼鳞的好处真的是第一次听说，所以这个鱼鳞冻是怎么做出来的？今天我还教大家咱们怎么把这鱼鳞刮得更好一点。王凯医生，你平时怎么取这鱼鳞啊？我平时说句实话，一般超市都给弄好了，真要自己弄的话，我还是用刀试试看啊。你这见的哪儿都是啊。哎呀，这好，您做一条鱼，取了点鱼鳞，弄得这厨房整个得重新收拾一遍，是吧？你有更好的办法是吧？看我的，什么工具都不用。
哎，直接咱们就把鱼鳞取出来了，而且哪儿都不让它弄脏了。看啊，一般呀，从尾巴开始，你就这么拿手一点一点的往上，看它根本就不再往上跑。哦，哎，直接就下来了。这一片一片就能下来。对呀。哎，这确实是个好办法、啊。对，咱们再接着弄下一条。这个效率比我这还高呢。是吧？哎，没错。而且我觉得挺轻松的。没错，没错。嗯，你看，就让它在留着。我们要这鱼鳞，不能让它溅到哪儿都是。真是真是，又学了一招、哎。对，什么工具都不用。鱼鳞中富含卵磷脂，是高血压人群最需要的营养物质。那么，我们如何用这些鱼鳞制作成美味的鱼鳞冻呢？首先，我们用徒手刮鱼鳞的小窍门，取下来完好的鱼鳞，开始制作鱼鳞冻。将鱼鳞放在漏勺中，用清水冲洗干净，沥去水分，放入干净的容器内。姜切片，葱切段，一个很关键的步骤就是要撒入一小勺盐，这主要是为了去除鱼鳞的腥味。接着加入清水，水量没过鱼鳞约一厘米，注意水一定不能太多，这样鱼鳞冻才容易成型。放入锅内，开锅后用中火蒸上20分钟，将蒸好的鱼鳞过滤，滤汁晾凉后密封容器，放在冰箱冷藏室2个小时以上。下起消暑拌凉菜，切一根黄瓜，剁少许蒜末，有助于脂肪和胆固醇代谢的鱼鳞冻，一定是高血压患者最好的应季佳品。讲到胆固醇，其实有很多美食无法割舍，其中代表美食就是红烧肉。怎么办？我现在就好想吃。我觉得李主任都来了，李主任有没有办法解救一下红烧肉？红烧肉啊，有一个特别好的伙伴，如果他们俩一起吃的话，它可以促进这个胆固醇的排出，让我们吸收的胆固醇很少啊，所以呢，我们还可以少量的吃点红烧肉啊。李主任，快告诉我们，这个啊是个好东西，哎，我们可以做个实验，我们实际的看一看它到底是什么，可以让这个好东西在现场现出来原型是吗？对，可以看到它是什么是吧？对，那不光是解救红烧肉了，所有的肉都可以解救一下，可以帮助胆固醇排出嘛？没来吧，错，来。现在呢，我们就一块来做一个实验。这个实验要做起来的方式，我觉得应该是比较减压的方式。大家可以看到，纱布包里包了不同的东西。现在我们要做的一件事就是一个字：挤。李医生，来吧，3、2、1，开始吧，好吗？来，3、2、1，走。嘿。我觉得我这个挤不出来。不，你要使劲儿挤一挤，总归是有的。我的这个手已经变颜色了哦。像洗衣服一样啊，我闻到了非常非常好闻很清香的味道。这个太难挤了，我换一个。差不多。我也换到了一个很难挤的。李主任，我挤不动了，我是不是可以吃2块红烧肉就有劲儿了？这个把挤奶的劲儿都使出来了。对。好了，李主任，我觉得我们挤得差不多了，然后呢？哎，我们打开这个布袋，看到里头剩的这些渣子，这些就是我们所说的能够排出胆固醇的。这个物质，对，含的越多，它排的胆固醇的话，效果是越好。我们打开这个布袋，看看里面装的是什么呢？挤出汁儿之后，剩下了什么呢？我们看看是什么呢？哎呀，哎呀，都是一些水果的残渣。哪个剩的最多？西瓜剩的就不少。李医生那个是菠萝，我这是菠萝。我觉得我这个苹果剩的不少。那个呢？没激动、这个、这个是猕猴桃嘛？对、这个区域的味道特别清香，全是果香。对，这什么？这个怎么准？这个要能挤出汁来，我把头割给他。所以说，他们只要含的这个残渣越多，这个物质越多，这个物质就是我们常说的膳食纤维。哦，那如果这样看的话，通过这些残渣的这个量的话，那肯定是这个笋的膳食纤维是最多的。最多的，实际上含的最多的是猕猴桃。哎，它可能它本质软一点，你挤出的多一些。第二个就是芦笋，哦，哎，然后含膳食纤维多的就是这个菠萝，
看来李医生的劲儿还是比较大的。哎，然后是苹果，最少的含膳食纤维最少的是西瓜，所以这些食物里边，要说和红烧肉最搭的。过去有一种菜叫菠萝补老肉。菠萝补老肉，因为菠萝里它含有的蛋白酶，它可以让这个肉更好熟，而且更好消化吸收，而且借助它的酸味甜味。今天跟红烧肉最搭的是竹笋。谢谢李主任。那今天呢，我们给大家推荐的跟红烧肉一块来搭档的就是它，竹笋。来，哎，为什么说竹笋呢最好啊？因为它和这肉的味道是最什么最接近的，而且竹笋本身没有什么味道，它就有一股清新的味道，你炖在肉里头，它就跟肉的味道是一样的。竹笋里面的膳食纤维又把我们食物中的胆固醇又赶出体内一部分去，哎，所以我们看这一盘子的红烧肉，实际上可以给它去掉一半，这一半我们加上竹笋，哎，竹笋配上我们的红烧肉，满足我们吃肉的感觉。今天呢，除了这个竹笋之外，还要给大家推荐另外一类，这一类食物也能够帮助胆固醇尽快的排出体外，到底是什么呢？我们先来看一个现场的实验。我们看到呢，在现场有两个管子，上面套上了丝袜，我们用这个呢来模拟我们的肠道。那么当我们的食物里面如果含有这种特殊物质的时候，究竟能不能带走胆固醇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白色粉末代表那个特殊物质，对不对？没错，是这样的。好，哎，哦，我们看到，哎，代表胆固醇的小球都已经掉下来了。没错没错。那么我们看一下，如果食物当中不含有这种物质的时候，又将会是什么样的一番情景呢？大家注意看啊，没有代表胆固醇的小球脱落的迹象。我们现场看到，如果食物当中含有这种特殊的物质，那么胆固醇的小球就会脱落。那如果不含有这种物质的话，我们看到胆固醇小球还在原来的位置。是。通过现场模拟实验，我们发现一种在食物中存在的神秘物质可以辅助胆固醇的排出，帮助我们远离高血压的致命陷阱。那么这种神秘的物质究竟是什么呢？另外一种可以帮助多余的胆固醇排出体外的物质藏在什么食物当中呢？看，王大夫已经迫不及待了。哎，是什么？周末爬山的时候偶得一块木头啊，上面长满了木耳，我就给摘下来了。来吧来吧来吧，咱到这边来看吧。不就是木耳吗？还偶得一块木头。你看啊，这个是什么呀？新鲜的木耳。我们可以看到，哎，它上边这种胶冻状的物质啊，实际上就是我们说的能够促进胆固醇排出的膳食纤维，但是它和刚才我们这个竹笋中的膳食纤维是不一样的，它是可溶性的膳食纤维，降低胆固醇的作用会更强，而且木耳里含的这种膳食纤维是相当高的，100克的木耳含有膳食纤维的量29.9克。木耳当中所含的这种膳食纤维究竟是一种什么样的性状呢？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实验看一下。那么我这杯东西就是木耳多糖，这是一杯清水。当我把清水倒到这个木耳多糖里面的时候，我们搅拌，把这个木耳多糖呢融在水里面，我们会发现它会变得非常的粘稠，现在这个性状就表现得非常的明显了，非常的粘稠啊。我们看一下啊，感谢王医生给我们做了这样一个实验，非常的具象，就可以看得到底有多粘了。但是买木耳的时候，我要买到很好的品质，我才能够发挥这个可溶性膳食纤维的作用，所以怎么挑选是一门学问。咱们看一下啊，这个木耳怎么挑选，不见得非要买这种鲜的木耳。哎，我们如果挑到了这种非常好的品质的干木耳，效果是一样的。哎，这是两种木耳，我拿在手里的是两种木耳。首先看这个，
它一面是黑色的，而且呢带有光泽，另一面呢是这种发灰色的，而且是毛绒状的。哎，另一种的话，你别看它个儿大，但是两边已经什么呀，没有特别明显的区别，哎，颜色基本上是差不多。第二也是最直观的，我们就拿水泡看它最后的结果会是怎么样，这个是最有说服力的。用水泡的这个方式到底是怎么做的，泡成什么样就证明这个木耳的品相很好呢？我们到场外去做一个泡发实验。优质的黑木耳放入水中后会漂浮在水面上，然后慢慢的吸水，而在整个泡发过程中，木耳都会悬浮在水中，从外观上看液体肥厚，颜色略偏黑。而劣质的黑木耳放入水中后，经过吸水后会慢慢沉底，而且叶片较小，颜色呈棕黄色，摸起来手感发黏发软，没有弹性。那么高血压患者要绕开的第二个陷阱是什么呢？今天我们请来了一位特殊的朋友。好，我们看到这位特殊的朋友已经来到场上，这个特殊朋友有点胖啊，这谁呀、啊？这是？好突然！是我呀！好突然，这什么东西啊？这是什么东西呢？这就代表了一种坏物质。如果我们的血液里边呢，有了这种坏物质的话呢，它就会对我们血管的内皮造成损伤，哎，同时呢会促进血小板的聚集，容易导致血栓的形成，这样呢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就大大增加了。那这个黑球所代表的物质都是什么呢？哎，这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同型半胱氨酸。医生已经讲过什么 H 型高血压是吗？没错，这个 H 呢就代表的是同型半胱氨酸。那么如果高血压遇到了高同型半胱氨酸血症，那么发生脑卒中的风险是呈十几倍的增加。我们看后边这个红色的柱子就代表的是脑卒中的风险。李医生，你得进去，要不然我们看不到红色的柱子。李医生，拜拜。好嘞，红色的柱子。哎呀，成倍增加的风险。好，李医生出来吧。哎。哎呀，太神奇了。因此呢，我们说我们身体里面缺少了一种非常重要的一个物质，嗯，就会导致这种坏氨基酸水平的异常的增加。身体当中缺少某种物质，就会导致这个黑球就出现在我们的身体当中，对，然后导致 H 型高血压的出现。对，有一些物质如果是可以摄入到身体里，就可以对抗这个坏球球呢。出来吧。哎，憋坏了吧。对，我就是代表这种好的物质。那么当这种好的物质出现在身体里面的时候，会发生什么样的一种现象呢？哎，真的这一幕好有趣。哎，好，好物质出现了。哎，王凯，这有很多双色球。哎，双色球顾名思义嘛，是有两种物质。是，对，它可以促进这些同型的半胱氨酸变成其他的氨基酸，供我们身体去利用，变废为宝吧。好的。那么会怎么样呢？我再看一下，会怎么样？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H 型高血压在全世界范畴之内的分布。来看世界地图，大家注意到中国的区域亮了，说明什么问题呢？我们中国这种 H 型高血压的病人非常的广泛，在我们中国的整个高血压人群里面，这种 H 型高血压的比例占到了将近3/4。中国4个高血压的人里面呢，就有3个是高同型半胱氨酸血症的病人。嗯，也就是说在生活当中，可能是因为我们摄入不足，或者是对食材的利用不当，导致了我们摄入那种物质过少，然后才会出现 H 型高血压。对，最主要的因素有两个。那么第一个因素呢，是跟遗传有关系的。除了遗传因素以外呢，就是你刚才提到的，跟我们中国人的烹饪习惯是有关系的。啊，那赶快咱们来先看一看我们自己身体当中是不是缺少这个重要的物质呢？有没有什么蛛丝马迹提示我们我已经是处于摄入不足的情况了呢？中国人普遍缺乏两种神秘的健康元素，这两种元素的缺失会导致高血压甚至心梗和脑梗的高发。那么这两种元素究竟是什么？我们如何发现自己体内是否缺乏这些宝贵的元素呢？
如何判断我们的身体当中是否缺少这种物质呢？立刻让大家看到这些蛛丝马迹。现场呢有个很特殊的放大镜，我们来看看第一个特征是什么呢？来看，哎，出现了一只大眼睛。大家仔细看，这个大眼睛有什么问题呢？要不这样吧，月月，嗯，我给大家一点提示好不好？好啊。哎，看啊，好，放上了吧？放上了。王医生，你在干嘛？我在表演。好，我来拿下来。为什么要贴一个白纸？这个说白了呢，就是我们俗称的眼皮跳。那我贴了一张白纸以后呢，告诉大家这个东西就叫做白跳。贴到左眼皮上了。就是。对呀、啊，左眼跳台呀、啊。嗯，王凯，我们对你的这个眼科医生的身份提出严重的质疑。对，你是说把这个封建迷信？这只大眼睛的问题呢，其实不是说有没有神的问题，而是它在跳动啊。这一点要请大医生给我们解释一下了。那么这种眼皮跳呢，可能提示我们这种周围神经受到一定影响，跟我们缺乏这种物质是有关系的。也就是说，这个特殊的物质它可以起到一定的濡养神经的作用、嗯、是吗？对。好，来看第二个特征。来看这儿，大家看到的是一个牙龈。那大家注意没有，这个牙龈呢跟我们正常人的牙龈相比呢，它是显得比较苍白。其实呢，主要是提示是一种贫血的表现。但是我们更容易看到平时，比如说，哎，嘴唇、眼睑、指甲、甲床，哈、啊，更容易看到，因为贫血导致的这些本应该是非常红润的黏膜的部位出现这种苍白。现在呢，我们来看第三个特征，在这个放大镜当中出现了一个舌头。注意看啊，这个舌头很正常，上面有很多小凸起。我们都知道，我们能够感受到生活当中的五味杂陈和食物的色香味都靠这个凸起当中一些味蕾，但是我们仔细看这个放大镜当中的这个小凸起在慢慢的消失，变得越来越平滑，而且整体的颜色比正常的舌头要更红一些。所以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呢？看这个，如果看不清楚，我们有一个大舌头，请李医生给我们讲解一下。我们看一下，这是我们的舌头，舌头伸出点来。那我看正常的情况下呢，我们伸出舌头来会看到上面有很多不平的一些小的凸起，实际上这些小的凸起里面呢就有我们尝味道的这种味蕾。那么如果缺少这种东西，就会使这些小的凸起消失，那岂不是没有什么味觉了？哎，它的味觉会受到影响。那么这种消失的凸起呢，特别容易出现在这个舌头的两侧，那么使得我们这个舌头呢显得非常的光滑，颜色呢又这种深红，就像牛肉舌。好，谢谢李医生。这样的话我们就梳理了三个特征了，一个是我们可以通过眼睛看出来，一个呢是可以通过我们的牙床啊，其实甲床啊，包括眼睛里面都可以看到黏膜的部位是不是变苍白，第三个就是可以看舌头。好了，这三个特征都提示我们缺少一种物质。哎，我们这有一些食物里面就含有这个与这个 H 型高血压密切相关的物质。哦，那么这种特殊物质到底大家知不知道是什么呢？我们来看大屏幕。特殊高血压远比您想象的更可怕，脑卒中的风险呈十几倍的增加。发现小症状，让您远离特殊高血压。这种消失的凸起呢，容易出现在舌头的两侧。高血压遇到身上隐藏的陷阱，成为致命根源，导致坏氨基酸水平异常的增加。海鲜真是高血压的帮凶吗？今天咱们把这个事情，润茶独家冠名播出的《我是大医生》，碧生源肠润茶，快给你的肠子洗洗澡吧。感谢本栏目顶级合作伙伴爱心301的大力支持，爱心301，因为安全所以安心。感谢本栏目战略合作伙伴景福康药业的大力支持，早晚两包景福康，颈椎越来越健康。感谢本栏目战略合作伙伴幸福九号的大力支持，幸福九号让父母开心，儿女放心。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我是大医生唯一官方授权同名图书《我是大医生，医生不说你不懂》现已问世，欢迎大家到各大书城以及网上书城购买。同时呢，看节目的时候，欢迎大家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来关注一下我是大医生的微信公众账号，里面有更多精彩的视频和内容。B12，维生素的一种吗？对，水溶性的维生素 B12。那么，如果我们身体里面缺少维生素 B12 呢？既可以导致我们刚才说的那个三个症状，
同时呢还会导致我们身体里面一种坏氨基酸水平的增加，从而导致我们病人出现 H 型高血压。嗯，这个维生素 B 十二是因为它消耗的特别快，就很容易就丢失呢，还是说生活当中我们根本吃就不够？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吃的不对。往往含这个维生素 B 十二非常丰富的食物，我们很排斥它，我们根本就没有摄入进去，摄入的量是少的。啊，摄入不够，那怎么办？吃回来啊！对，马上呢，我们请观众跟大医生们一块儿吃大餐。缺乏维生素 B 十二会增加高血压甚至脑梗、心梗的风险。那么我们在饮食上有哪些健康误区，导致宝贵的维生素 B 十二流失呢？接下来几位现场观众与大医生一起，从牛肉、生菜、酱豆腐、萝卜干中挑选出富含维生素 B 十二的食物，它究竟是什么呢？看来是可以自己搭配是吗？对，中式三明治。对，看谁吃对了，谁就可以把维生素 B 十二补进来。来吧，大家可以自己选，想吃哪个吃哪个吧。我挑一个吧。我也挑一个。你们想吃哪个上手啊？一会儿没有了。嗯。这还有。嗯，真的饿。李医生，你干嘛？吃馒头片啊。李医生，你这个姿势像是吃牛排呀。李医生，你选的是什么？我选的是馒头片加牛肉。哦，理由是牛肉里面含有比较丰富的维生素 B 十二。王凯医生是什么？我选的是加这个生菜的这个馒头。那么我觉得呢，那个生菜里面可能含的这个维生素的量会比较多一些。是，我再不采访观众，他们就要吃完了。嗯，我都不知道他们选了一些什么。我选的这个里面是加的这个萝卜干。我选的是酱豆腐，然后因为这个口味重一点。哦，这大家的理由都还不错。好的，光吃馒头片营养肯定不够，来送给你们由幸福九号提供的焕青谷粒牛奶，谢谢。来，牛奶就是馒头片吧。来，一哥，咱们来说一说吧，馒头片里的玄机。实际上呢，这些食物里头呢都含有的是维生素 B 十二。维生素 B 十二含的最丰富的，李医生选的这个牛肉。实际上最丰富的是动物的内脏、动物的肝、动物的肾。可是这些的话，老年朋友们好像已经非常拒绝它们，不再敢吃了，胆固醇太高了。对，有的人的话甚至肉也不吃，完全的素食主义者。但是有一样，对于完全素食主义者，我们也不能让它缺乏呀。你看这个什么呀，酱豆腐、黄酱还有泡菜，它是豆制品的发酵物，是蔬菜的发酵物。尽管它是植物性的，通过发酵可以产生出维生素 B 十二。所以刚才馒头片里加上这些的话，是可以获得维生素 B 十二的。但是刚才这生菜那是真的没有维生素 B 十二，但是它有另外一种物质，它对于我们这种不好的氨基酸，对于 H 型的高血压也有很好的预防的作用。另外一种特殊的物质也藏在食物当中，我们用一个特别穿越的方式给大家揭晓一下。皇上，小心台阶儿，台阶儿。万岁爷，您台中见。万岁爷，您站好啊。万岁爷，您目视前方，帽子歪了，我给您正一正啊。让我脑洞大开哈，这皇上自己端着菜出来了。实际上这道菜里面呢，就有刚才大家所说的那种神秘的物质。这就是我们平时老百姓常吃的小白菜，咱们这皇上一拿着就名字就不一样了。没错，这个叫什么呢？乾隆麻酱小白菜。哎呀，我好热呀。我们这给您扇着呢，万岁爷。是吧？你看这道菜呢，实际上这道菜是有典故的。哦。据说当年乾隆皇帝路过一家小饭馆的时候，吃了一道特别好吃的白菜，他当时呢就是吃得非常开心，就给他提了一个匾，叫做乾隆白菜。那么今天呢，实际上我们对这道菜呢进行了一下改良，我们加入了麻酱，我们管它叫乾隆麻酱小白菜。这个乾隆麻酱小白菜里边含有的就这个对我们 H 型高血压特别好的物质是非常丰富的。那么到底这个物质是什么呢？我们来看大屏幕。
就是叶酸。因为叶酸呢是同型半胱酸代谢通路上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缺乏叶酸就会导致同型半胱酸水平的增高。而我们中国人呢，饮食习惯和烹饪习惯的原因，我们大部分中国人都是缺乏叶酸的。那这个缺乏叶酸的原因是什么呢？其实以前啊，我们会说大家可能吃什么绿叶菜呀，吃的不够。但是我们这么宣传，很多人现在餐桌上主要都是绿色食物了，怎么还会缺叶酸呢？这就和我们蔬菜的加工方法还有烹调方法有关系。这里面存着三个大的误区。三大误区，把这三大误区纠正过来，我们就可以收获很多的叶酸了。我们先看第一个，万岁爷您换装。好。叶酸是为我们生命保驾护航的重要元素，缺乏叶酸将升高同型半胱氨酸水平，增加高血压甚至心梗脑梗的风险。但是在日常饮食习惯中有三个健康误区，将食物中的叶酸损失殆尽，它究竟是什么呢？皇上您回来了哈。我回来了，还是这样顺眼多了。来吧，我们来揭晓一下三个误区的第一个是什么。好的，没问题。我们看第一个是什么呢？走。哦，我看到是一把菜刀。轻拿轻放啊。哎，把这菜刀递给李主任啊。好的。哎，这个菜刀啊不是主要的问题，是这个切菜的时间。哎，一般的话你看我们有时候有些人下午没事了，他就把这菜给你切了，然后什么呀都准备好了，省着晚上再切嘛。对，等大家都回来了咱们再做。哎，首先的话叶酸是容易被氧化的，哎，如果我放的时间越长，它的氧化越什么越多，所以叶酸流失的也是越多的。这个菜应该是现吃现切，哎，如果说我们不怕麻烦的话，我们不用刀切，用手撕的话会更好。是，对，因为比如像叶酸、像维 C 这些水溶性的维生素，它遇到这些金属也会破坏掉很多。所以为了保证叶酸的流失，我们一定要注意，要现吃现切，如果用手撕会更好。再有啊，你看我这刀工没有多好，但是咱们又练起来的话，我切的也还可以啊，挺实的呀，是吧？哎。就有一个问题了，切这么细和切这个，你说叶酸哪个流失的多？看细的这个，像还是我们皇帝这个小白菜比较好。这一看就像手撕的，哎，又省事儿，哎，流失的也少。第一点是不要提前太多时间去切，叶酸会流失。再有就是千万不要切得太细，叶酸也会流失。第二个，第二个，好，我们看一下第二个是什么呢？走。哎，我看到一杯水，这就是普通的水吗？啊，这个可不是普通的水，月月。哎，这个不是普通的水，因为在碗底是有沉淀的。这是什么水呢？这是一杯盐水。老觉得这些菜的话会有污染，所以呢，有些人更讲究一些，他呢拿水泡。实际上叶酸的话它是水溶性的维生素，你泡的时间越长它丢失的也就越多。哎，如果用盐水的话，它可以增加这个叶酸的溶解度，等于是你把这个叶菜泡在盐水里头，到最后我们吃的这个菜的时候叶酸会越来越少。明白了。也就是说如果是一些腌的比如泡菜啊什么的，那基本上里面就没什么叶酸了。对，还有一个陷阱，来来看看。那么最后一个误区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走。哟，还包着保鲜膜呢吧？包着保鲜膜，还是凉凉的。这个是什么呀？这是剩菜，或者咱在锅里头再炒一遍，或者是微波炉里热一下。叶酸实际上我们的烹调方法已经损失很多了。如果它煮的时间越长，温度越高，在这个叶酸流失可以流失到50%到90%。如果这个剩菜我们再热一遍的话，又有50%到60%的叶酸流失。等于基本上就所剩无几了，基本上任何营养都没有了。是，记住了，剩菜就知道要倒掉了。好了，今天讲了这么多的知识，大家没有记住怎么办呢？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来关注一下我是大医生的微信公众账号，里面有更多精彩的。欢迎收看北京卫视由碧生源长润茶独家冠名播出的《我是大医生》，碧生源长润茶，快给你的肠子洗洗澡吧！感谢本栏目顶级合作伙伴爱心301的大力支持，爱心301，因为安全所以安心。感谢本栏目战略合作伙伴景福康药业的大力支持，早晚两包景福康，颈椎越来越健康。感谢本栏目战略合作伙伴幸福九号的大力支持，幸福九号让父母开心，儿女放心。同时呢，看节目的时候，欢迎大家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来关注一下我是大医生的微信公众账号。您什么才是
最耀眼的跨界。跨界歌王第一季第二场录制马上开始。哦，不太舒服，嗓子今天上午尤其严重，腰闪了，今天不用你。哎呀，昨天是又吐又拉。今天的比赛他无法参加，很惆怅，都不容易啊。第二场能否顺利录制？本周六21:08，北京。